来了，阿狸不能开，外面可能不是人啊。这些新闻你们都听过吗？真的不是危言耸听，熊伤人甚至刺人的事件在日本、俄罗斯，甚至是我们国家都发生过。你们如果单独在家，突然有人敲门却不说话，千万别傻乎乎的开门，很可能是会刺人的棕熊。要知道，熊的智商是非常高的，不仅会在大雾天学人招手，有些在野外的还会敲门，甚至开车门。所以一定要告诉孩子，一个人在家，谁敲门都不能开，生命只有一次，随时保持防范心理真的很有必要。